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在福州向各位问好。节目开始，我们首先来关注台湾方面的消息。27号，台湾四报一社等9家媒体共同举办2016候选人辩论会，朱立伦、蔡英文、宋楚瑜三人上阵，唇枪舌剑。那针对三位候选人的整体表现，台湾最新的网络民调显示，朱立伦赢蔡英文2个百分点，为38%，亲民党候选人宋楚瑜则是获得了26%的网友支持。接下来，我们马上进入现在台湾环节，来看东南卫视驻台记者张磊发回的观察报道。据台湾雅虎奇摩最新民调指出，截至27号下午6点为止，辩论会开始时，国民党候选人朱立伦网络民调稍微落后，进入第二阶段媒体提问时，转为超越民进党候选人蔡英文，在辩论会上的表现获得38%网友认同青睐，以2%的差距微幅领先蔡英文的36%。至于亲民党候选人宋楚瑜，则获26%网友支持。那么候选人在辩论会上唇枪舌剑的表现对支持度会有怎样的影响呢？根据台湾 TVBS 民调中心在辩论会后立即进行的调查显示，朱玄佩的支持度虽然只微幅上升1%，来到24%，但对手英仁佩的支持度从46%下滑到40%，朱蔡双方差距缩小到16%，倒是宋莹佩支持度冲到14%，是历次调查最高。回顾整场辩论，刚进入申论阶段，蔡英文就炮轰朱立伦。一个执政党或者是一个政治人物，不管他们做得再怎么差，只要自我感觉良好，都可以编出美丽的谎言，开出美丽的空头支票。第二，朱主席跟马一样，离人民是非常的遥远。朱立伦稍后反唇相讥。蔡主席，刚才在最重要的政见发表，我倒没有听到你提出什么样的政见。我听到8分钟当中，你有4分30秒是在批评朱立伦。台湾媒体说，英伦交锋火花四射。台湾东森新闻27号概括了英伦7大经典交锋：瘦肉精问题、两岸服贸货贸、两岸监督条例审议。朱立伦为何多次表示不参加2016选举后又改变主意？蔡英文70人的政治团队中，半数是陈水扁时期的成员。朱立伦在新北市的政绩，蔡英文的炒地风波、九二共识等。扁团队回来了，扁团队准备回来了，扁团队准备好了。70位里面，高达半数以上都是扁团队的成员。而这场电视辩论会上还有感人的小故事。国民党候选人朱立伦在回应为何没做好做满新北市长时是这么说的。记得有一次到淡水去拜拜的时候，一个阿嬷跟我说，市长啊，你一定要出来选。我说我已经承诺所有的咱新北市的市民。阿嬷跟我说，你若不出来哦，连天公伯也都不会原谅你呢。你要为台湾，不可以只为个人。这一段话让我非常的感动。朱立伦分享故事后，宋楚瑜也在总结时搬出阿嬷当例子。我身上带了一个照片，这位我相信陈菊女士一定会认识，就是庄朱玉女，劳工的妻子，每天在卖10块钱的那个自助餐，让大家吃得饱。但是我可以跟诸位说，他卖了50年，只收10块钱。这就说明，今天台湾还有很多人生活非常的艰苦。我们下一世代不要再这样苦下去。朱立伦、宋楚瑜互拼温情，让两个阿婆意外成为话题焦点。针对三位候选人在昨天辩论会上的政见和承诺，今天岛内的联合报却用了这样的标题。今天的美丽承诺会不会变成明天的谎言？表达了岛内的民众对于台湾的选举政治、对于所谓的民主的怀疑和疲倦。文章提到，2016的选情十分冷淡，这和十几二十年前岛内的民众
四处的追逐政见发表会，热情的抢购政论的书刊相比呢，已然是恍如隔世。而这背后的原因呢，是民众对于政治的期待一再的落空，政治人物的舌灿莲花屡屡的变成泡影，许诺的玫瑰园却从来没有实现过。我是张雷，现在台湾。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台北演播室，青林，时间交给你。好的，柯主，今天我们在台北演播室邀请到的是中国文化大学邱毅教授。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台湾大学张亚中教授，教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看到今天联合报和中国时报都有就昨天台湾2016候选人辩论之后的反应做了民调。根据联合报的民调呢，有31%的人认为蔡英文的表现是好过朱立伦跟宋楚瑜，他们都是有21%的好评度。但是相较于辩论的前一天，支持度蔡英文是掉了2个百分点。台湾的网络雅虎奇摩网的民调认为说，朱立伦的辩论表现是赢过蔡英文2个百分点，是38%对36%。两位怎么看昨天候选人的这个辩论两位的表现？邱教授，综合来说，昨天的辩论朱立伦的表现要比蔡英文来得好，至少朱立伦里面他所谈到的内容的实质度比较高，而蔡英文基本上都是实问虚答，而且不断的看稿，而且面对了许多的质疑，他都没有办法提出明确的一个答案。可是呢，蔡英文把整个的辩论呢，把它拖，用各种技术性的拖延，拖到了昨天才举行。他的目的何在？就是使得支持者各就定位嘛。因为已经快要大选投票了，很多的支持者都已经心有所属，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大选的辩论它能够影响到的支持度就相当的有限。所以而且每个人在评论各个候选人支持的表现好坏的时候，还是以自己对于哪一个候选人支不支持来作为一个主要的判断的依据吧。所以为什么联合报、中国时报所得到的一个调查说蔡英文得到的认为比较好的比例反而比朱立伦高，原因就在于此了。我觉得如果观察电视辩论，大概有两个角度去看它。第一个就是这个社会它已经成熟到基本上它可以非常明确的去分辨候选的好坏，就换言之，一个辩论可能会影响到选举的一个成败哈。那第二个呢，就是如果说这个地区的每一个选民，他们对现阶段的固定印象都已经难以改变的时候，其实这个东西它的选举辩论它只是一个形式上而没有实质上的效果。那从这两点来看的话，其实昨天的辩论我们看得很清楚，即使在辩论的方式跟辩论的内容方面，我们的朱立伦先生他远远超过蔡英文女士，可是就整个结构面来讲是几乎是毫无撼动的。因为第一个，人民知道这个选举的结果，也没有期待他有辩论任何特殊的一个效果。第二个呢，那蔡英文也懂得在这个辩论中把它尽量压后，让整个结构不会发生改变。所以这场辩论其实它的形式重于它的实质意义。是，所以大家也只是在看热闹而已哦。昨天的辩论当中，台湾媒体总结说有七大经典的交锋，比如说瘦肉精的问题、两岸服贸、货贸、九二共识等等，其中两岸议题是最受关注的，也是双方攻防的一个重点和焦点。五个媒体提问，有3个问题和两岸有关系。而在交互诘问的阶段呢，朱立伦更是直接质问蔡英文，你到底承不承认九二共识？我们来看昨天现场的一个片段。我对九二共识的说法，其实我都已经说得非常的清楚，也就是说在现行的体制之下，遵循民意，能够而且遵循我们的民主机制来推动两岸关系，同时过去20几年累积的成果也会是我们将来处理我们两岸关系的基础。这个东西难道不清楚吗？你九二共识刚才讲了半天，简单的就是没有答案，再寻求共识，看人民怎么看，看未来怎么看。我们今天要选的是领导人，我们不是要选一个大家来寻求共识，看大家怎么看，但大家的未来怎么看。蔡主席，你不急，台湾人民很急，你不担心，台湾人民很担心，尤其是很多人担心我的水果要怎么办，我的这些鱼苗要怎么办，我很多中小企业的产品将来要怎么办。今天联合报、中国时报的头版都是关于这个小英对于九二共识的回应。蔡英文说两岸经济不能绑在一起，九二共识不是唯一的选项。联合报宋朱蔡两岸政策攻防，宋楚瑜说他是两岸最大的公约数，朱立伦说模糊说法非常危险，蔡英文说九二共识不是唯一选项。而且蔡英文说媒体问他的时候怎么，他说怎么诠释，要坐下来再继续谈。
蔡英文还说这个关于九二共识，朱立伦是装睡的人叫不醒。朱立伦说你不急，人民很急。昨天蔡英文还有他说他承认有1992年两岸香港会谈的这段历史事实，这样的表述算是向九二共识向前小移了一步吗？张教授。我们其实很早就已经告诉各位观众了，民进党在整个一个两岸问题上的时候，蔡英文会改变他的一个说法，但是他不会改变他的实质的内涵。所以从昨天的谈话来讲，其实蔡英文完全没有接受所谓的九二共识哈。所以真正装睡的那个人应该是蔡英文，而不是说他批评的朱立伦。邱教授，您认为朱立伦昨天在这个议题上他的攻防有没有打到蔡英文的痛点？有蔡英文在朱立伦问到九二共识你接不接受的时候，显然蔡英文心里焦躁了，他也动怒了，他也显示了相当程度的不安。他说了一句话，他说装睡的人是叫不醒的，他以为他在说的是朱立伦，可是所有听的人都知道他在讲的人就是他自己。他为什么不能接受一个中国的原则？因为他本身就是两国论的起草者嘛，他本身就是李登辉台独路线的一个追随者跟继承者嘛，所以他当然不能接受九二共识的一个中国的原则嘛。我很同意刚才张教授说的，在九二共识里面一个中国的原则是两边都接受的。那蔡文也知道他一旦接受了九二共识，他很可能会使他原有的稳居胜券的大选的局势可能反而会横生枝节，所以他不能接受九二共识。他只好很狡猾地说九二共识不是唯一的选项，但是什么是你的选项呢？蔡英文也没有办法做说明，蔡英文只是用他一贯的一个狡猾的谈判的术语说，我以前早已经说得很明白了，我过去都说过了。说实话，把他过去在其他的场合里面所说过的说明，你可以发现空无一物，他仍然是闪躲了九二共识接不接受的这个实质的问题。有人说昨天的辩论尽管是炮火非常的猛烈，但是越打越虚，是一场没有意外、没有和解、没有解方的三无之辩。甚至有人说领导人候选人辩论已经完全沦落成像小学生的骂战一样。我们也剪了一段互相叫骂的片段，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们又来了，他们又在吵来吵去，吵的蓝绿，吵的今天所有的事情啊，把台湾的经济也好，整个往下滑，你们还不够吗？教授，你怎么看待他们的这个骂战和媒体对他们辩论像吵架一般的这样的一个评论？其实台湾的这个民主社会是非常不成熟的，一个不成熟的民主社会，一个浮躁的一个社会里面，你怎么能期待他们的大选辩论中没有骂战呢？你没有骂战的话就没有收视率了，你没有骂战就没有人看呢。所以我认为骂战是必然在辩论场域上会存在的一个部分。昨天晚上我们也针对了这个大选辩论做了一个内在的评估，那么得到的结论是认为说蔡英文这一个炒地皮跟他骂18%领18%优存利息的这一连串的，还有陈水扁的贪腐团队，那么要班师回朝这一议题恐怕会有延续性的效果。那么如果从联合报的民调来看，确确实实从一个月前蔡英文的支持度高达46%，现在已经整整掉了7个百分点。而在这一个月之内发生了什么变化呢？也就是我跟蔡正元打了蔡英文的这个炒地皮的风波，那么确确实实反映出来蔡英文两面人的手法。但是最严重的是，当蔡英文的民调明显的下跌的时候，朱立伦的支持度并没有明显的提升，这个才是必须要尽快在最后的十几天里面要做调整的一个重点。所以说尽管台湾的候选人一再的说呼吁选民要理性去看，可是我们看看这个辩论会，看媒体的报道，选民真的没有那么理性，所以真的没有那么人愿意去听听领导人的政见，只不过更多的是看他们吵架的热闹而已。不止候选人电视辩论会引发关注，此前举办的这个候选人政见发表会呢，也在岛内持续的发酵。尤其蔡英文在政见会中称所谓的两国论是国民党提出的，让马英九也很恼火。他痛批所谓两国论不仅是蔡英文所拟定的，而且是台湾这20年来最大的黑箱。据台湾媒体报道，马英九26号先是称赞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在日前的电视政见发表会上表现最好，接着批评蔡英文左闪右躲，破绽百出。
马英九说，他最不满意的就是蔡英文把所谓两国论推给李登辉。所谓两国论是蔡英文当年草拟的，不应该把这个全推给李登辉，尤其是他现在竞选领导人，他应该很坦白地告诉大家他当初为什么推所谓两国论。这20年来最大的黑箱就是两国论。另据报道，对于蔡英文此前表示两岸小三通是在他任台陆委会主委期间启动的，台立法机构负责人王金平也看不下去了。王金平27号晚在社交网站个人粉丝专页贴文指出，两岸小三通是两岸宗教直航先行，是妈祖促成的，任何人都不能抢妈祖的功劳。王金平指出，两岸小三通是在2001年1月启动的，在2000年研议推动时，当时蔡英文担任主委的陆委会是建议暂缓的，且针对小三通试航，蔡英文更是阻止相关申请函文，并强硬表示小三通民众风险自负。王金平质疑，现在蔡英文主张两岸政策要维持现状，但从他过去阻挠小三通漠视有利台湾人民的事，他所说的维持现状真的能维护两岸和平，增进台湾利益吗？针对蔡英文在日前政见发表会中说所谓两国论是国民党提出的，马英九是火力全开哦，强调这就是蔡英文自己所拟的，而且是台湾这20年来最大的黑箱。这个问题蔡教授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个问题批评得非常对啊，但是也对了一半哈。第一个，蔡英文说是国民党提出来是没有错，那是国民党的李登辉先生。我们知道，其实事后来看的话，李登辉先生其实很早就已经背叛了所谓国家统一纲领。李登辉在1994年的时候就提出所谓的把一个中国已经变成这个地理、文化、血缘上的概念，就是然后他再提出所谓的特殊国有两国论。可那个时候呢，我们也看出国民党的内部其实是没有人提出多大的反对的哈。所以换言之，李登辉的时候完全是挟持了所有的国民党，一直到了2000年以后，大家才看出了李登辉的真面目，把李登辉开出了国民党的党籍哈。那在这个过程中的时候，其实1999年的所谓李登辉召集的所谓的幕僚，而蔡英文时期最重要的提出了这个两国论这个讲法，所以蔡英文完全是可以说是在蒙这个老百姓哈。所以说，我觉得这两个党在这个两国论的方面，其实大家都有责任。当然，蔡英文的责任是最大，可是国民党也难就其辞。好的，谢谢台北演播室。2016候选人朱立伦、蔡英文、宋楚瑜的辩论交锋被媒体大量报道，而此前举行的副手辩论也持续引发后续效应，尤其针对蔡英文副手陈建仁，国民党方面有了新的动作。我们来看东南卫视驻台记者齐飞发回的报道。台湾2016选举候选人以及副手辩论会到目前为止已经是分别举办了一场。那么台湾各界除了关心各位候选人在场上的表现之外，他们发表的政见还有引用的数据在之后都会被不断的拿来做公开的检视。今天在国民党中央党部就召开了一场题为民进党说谎的记者会，国民党文传会主委林奕华指称陈建仁在副手辩论中引用的数据不实，要求民进党方面要做出公开的说明还有道歉。记者会由国民党文传会主委林奕华、副主委李明贤、朱立伦竞选总部发言人王宏威主持。林奕华拿出手板，一一指出陈建仁在副手辩论中谈到的电厂建设、河道整治等话题时引用的经济数据严重失实。经济部所发出来的新闻稿里面非常清楚的提到，核定电厂建厂的费用就是1227亿元了，哪来的4000亿这个数字？请民进党说清楚、讲明白。基隆河整治的确是1500亿，但是请民进党搞清楚，你的320亿只是整个的所有基隆河整治的最后一个阶段。不仅如此，国民党方面还指出，陈建仁将国民党执政时期的经济成果归到民进党头上。北二高通车，请问陈建仁，请问民进党，这跟民进党执政有什么关系呀？国民党方面表示，候选人辩论是很严肃的事情，要接受台湾民众的检视，不仅要检视候选人政见，更要检视候选人诚信。如果2天内民进党拿不出事实数据支撑陈建仁的言论，国民党要求民进党做出道歉。应该有多少证据讲多少话，但是陈建仁在辩论的这样的一个场合，他所引用的数据跟资料是在网络流传了4年多的网络谣言。
这难道不是一个大笑话吗？你代表朱立伦、王如玄竞选总部，要求民进党两天之内相对提出证实文件，说的代表他们说的是有事实根据，如果没有，请公开道歉。好的，接下来我们进入今日重磅环节。搭载武器的中国船只首次进入钓鱼岛海域。日前，日本官方发出的这条消息，把许多国际媒体的目光再次拉回到中日钓鱼岛争端上。自2012年日本上演构岛闹剧以来，中方对钓鱼岛的巡航已经常态化了。那么中国海警船带武器驶入钓鱼岛附近，事情真的值得日本这么大惊小怪吗？总部位于冲绳那霸的日本海上保安厅第11管区26号率先发布了中国武装船驶入钓鱼岛海域的消息。据《环球时报》援引日本共同社报道，26号上午9:30过后，三艘中国海警船相继驶入钓鱼岛海域，在航行约1小时10分后，驶向钓鱼岛海域外侧的提点区，其中一艘搭载疑似机关炮装置。日本海上保安厅方面22号首次发现该船在提点区航行，该船为海警31239，其余两艘分别为海警2307和海警2308。日本朝日新闻称，日本海上保安厅的巡逻船向中国船只喊话，要求中方船只离开日本领海。中国海警船通过无线电回答，钓鱼岛是中国固有领土，你们已侵入我国领海，请立即离开。报道也强调，一艘中国海警船船体中央附近好像搭载了机关炮之类的装置。时事通讯社称，虽然在钓鱼岛附近中国海警船的巡航已经常态化，但是搭载武器的船出现还是首次。日方的炒作很快受到国际媒体的关注。美国彭博社援引日本外务省一名官员的话称，日本政府已就中国武装船只和两艘其他船只26号进入日本宣称拥有主权的水域提出正式抗议。本月23号，日方对中国武装船出现在钓鱼岛毗连区表示担忧后，中方便作出过回应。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自古以来就是中国的领土，中国海警船在有关的海域进行巡航无可非议，中国海警船的装备是标准配备，与国际实践并没有什么不同。一贯擅长拿中国威胁说事儿的日本当局还发布了另一条消息。共同社27号称，日本防卫省26号发布消息表示，23号至26号，一艘中国海军东调级情报收集舰反复数次在千叶县防总半岛东南近海的毗连区外侧航行，该舰未进入日本领海。中国军舰在该海域反复航行并不多见，日方已通过外交途径告知中方，对本次航行表示关注。防卫省正在分析航行的目的及意图。就此话题，我们来请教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张斌以及台北演播室的嘉宾张亚中先生。那首先请教张斌，从22号开始，日本媒体就在炒作了，说中国的海警31239执法船搭载了4门机关炮在钓鱼岛附近海域航行。那到了上个周末，日本的官方又高调宣称搭载武器的中国船只首进钓鱼岛。那日本这么频繁的炒作中国海警船带武器，目的是什么呢？应该说日本方面啊，在钓鱼岛问题上啊，一直持一个挑衅的态度。那么他呢，往往要利用啊这种所谓的中国威胁论来为他的本身的一些政策，包括他在钓鱼岛的一些非法的行动呢，来背书。所以这次我们看到啊，海警船带武器，这是很平常的一个事情。但是在日本面前，我们就会发觉这样的一些小事就会被他拿来无限的放大，然后进行一个对中国有效的这样一个攻击，在国际社会掀起相应的舆论。这次日本啊，再一次对中国的执法船只说三道四，其实还是他本身日本方面在为这个未来加强钓鱼岛的防卫以及跟美国等国家进行进一步的合作，在寻找一些说辞，在渲染中国威胁论。张先生，我们看日本指责中国海警船装备武器肯定是站不住脚的，而武装巡航执法更是由日方率先挑起。那么日本海上保安厅巡视船一般是怎样的配备呢？
我们知道这是日本对于中国大陆的海巡船它的批评，我们觉得是没有道理的哈。就是日本在整个钓鱼岛的沿海，其实他们部署武力的是更为强大的。那针对这一点，我特别查了一点资料，跟各位朋友来分享。比如今年九月的时候呢，其实日本的海上的保卫厅呢，就新购买的两艘巡逻艇，而正式已经下水了。那它这个船上呢，配备了最新式的机关炮，在海上保卫厅正在实施相关的工作。它准备在明年的三月份的时候呢，其实它要通过一个在钓鱼岛周边的领海警备专属体制。这个领海专属体制呢，其实要配备十艘的1500吨的巡逻艇，以及两艘3000吨的可以搭载直升机的巡逻舰，而且这些巡逻舰上面又配备了非常高级精密的一些所谓的机关炮的这些武器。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日本它是先发制人，所以我觉得这是一场不只是一场舆论战，而日本也在进行一场所谓的部署战，就是他想在最短的时间里面把日本的，特别是在他们认为的这个钓鱼岛的附近部署非常强大的海巡的部队，这是我们应该密切观察的。那张斌，我们也注意到哈，以前日本炒作所谓中国侵犯日本领海，现在是退而求其次，拿中国的海警船做文章，不重点说管辖的事儿了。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变化？应该说这是日本的一种策略的调整。过去往往呢是日本是在管辖方面，然后跟中国呢进行相应的一个对抗。比如说钓鱼岛，你看在2012年它日本这个非法的国有化之后，大家都知道一直对钓鱼岛的管辖权，说白了就是属于谁，一直在跟中国呢进行着一个针锋相对的这样一个抵抗。那么对于中国来讲，在钓鱼岛问题上，首先我们声明，钓鱼岛自古就是中国的领土，所以中国在这方面维护主权和领土的决心是不容动摇的。这么长时间以来，我们国家在钓鱼岛建立了立体化的一个巡防、常态化的巡防措施之后，双方应该说为了保证不擦枪走火，为了保证相互之间的这样的一个理解，是存在着相应默契的。但是日本现在呢，应该说在这个所谓管辖权方面那么不太好挑衅的时候，他就要找一些其他的方式，这些方式就是日本目前对于钓鱼岛政策的一个策略性的转变。比如针对你某一个执法船，针对你某一个海监船，然后进行一些相应的渲染。那一贯擅长拿中国威胁说事儿的日本当局还发布了另外的一条消息，声称要警惕中国情报搜集舰靠近日本领海。那张斌，这样的说辞站得住脚吗？这就属于胡说八道。为什么呢？如果大家看这个新闻事件，大家会发觉，或者你看相关的图片，那么中国的相应的船只根本就没有进入日本的领海，反过来倒是这个日本往往派船只搜集中国的情报。其实这一点我们已经看到了，日本呢在目前这种情报搜集方面，它一直是采取了一个扩大的态势，包括跟美国，包括跟澳大利亚等等相互之间的军事合作、情报合作方面，在这个地方动作最频繁的往往是日本的情报搜集船。在这种情况下，其实过度的渲染中国所谓的搜集情报，恰恰是日本贼喊捉贼的表现。好的，谢谢张斌。中国通过首部反恐怖主义法将于2016年1月1号起施行。时事评论员张斌在下一节将会为您分析这背后的深意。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我们来继续关注新闻。第十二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18次会议昨天表决通过《中华人民共和国反恐怖主义法》，国家主席习近平签署第36号主席令予以公布，法律自2016年1月1号起施行。反恐怖主义法共10章97条，对恐怖活动组织和人员的认定、安全防范、情报信息、调查、应对处置、国际合作、保障措施、法律责任等方面进行了规定。该法明确，国家反对一切形式的恐怖主义，依法取缔恐怖活动组织，对任何组织、策划、准备实施、实施恐怖活动、宣扬恐怖主义、煽动实施恐怖活动、组织领导参加恐怖活动组织、为恐怖活动提供帮助的，依法追究法律责任。国家不向任何恐怖活动组织和人员做出妥协，不向任何恐怖活动人员提供庇护或给予难民地位。该法对恐怖主义作出明确定义，即通过暴力、破坏、恐吓等手段制造社会恐慌、危害公共安全、侵犯人身财产，或者胁迫国家机关、国际组织以实现其政治、意识形态等目的的主张和行为。
该法规定，国家将反恐怖主义纳入国家安全战略。相关话题，我们继续来请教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张斌。我国的反恐怖主义法27号正式出台了，那为什么要选择当前这样的一个时机呢？这其实是跟中国当下所面临的整体环境，也就是说跟中国的现实需要是密不可分的。如今虽然我们在一心一意的搞经济建设，但是呢，反恐的形势还是很严峻的。从国际层面来讲，这个包括 ISIS 等等这些恐怖组织的一系列的袭击活动，再到呢我们国家周边比如东突势力的相应的一个渗透和暴恐的这种局势的一个严峻，那么都对我们提出了一个现实的要求，就是中国必须有一部反恐怖主义的法来进行相应的规范和应对。其实啊，过去的这些法案呢，都散见于比如我们国家的刑法、我们国家的刑事诉讼法、我们国家的人民武装警察法当中都有涉及这种反恐的内容。那么现在有必要把它集中起来上升成一部专门的法律，这其实是体现了一个当前中国所面临的一个现实需要。该法对恐怖主义做出了明确定义，并且说明国家不向任何恐怖活动组织和人员做出妥协，不向任何恐怖活动人员提供庇护或者是给予难民地位。您如何评价？我们知道啊，这个恐怖主义啊，它的这种根源或者说它产生的因素，包括它在现实世界活动的这些情况是有着千丝万缕联系的，这里面包括了这种政治博弈，包括了地缘政治，也包括了一些经济利益等等。因此呢，在反恐活动中，虽然说一些国家能够形成相应的联盟，能够一致的对恐怖主义进行打击，但源于各国自己的政治或者经济利益，那么往往会采取不同的措施，甚至有的时候影响了整体的反恐一个进程。正从这个角度来出发，中国首先明确我们不向这些恐怖分子提供任何的妥协，不给恐怖分子以庇护，那么就是表明了中国在反恐的态度，就是对于反恐的组织或者个人，中国的打击力度是一贯的，是坚决的，这中间不存在什么利益交换，也不存在着什么大国之间的政治上的博弈或者相应的一些政治上的妥协。这其实啊，是恰恰当下在世界反恐局势如此严峻今天，各国必须要做到的。好的，谢谢张斌。眼下全球反恐形势依然严峻，在新年即将来临之际，欧洲多国都收到遭遇恐怖袭击的警告，并加强了安保措施。那俄罗斯也下令在多个沿海城市设立反恐行动指挥部，以应对恐怖主义威胁。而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则是在26号公开了一段据称为该组织首领巴格达迪的录音。在这段长达24分钟的录音里，巴格达迪自称伊斯兰国一切尚好，空袭只会增强其追随者的决心。巴格达迪在录音中说，伊斯兰国遭遇整个世界的打击，但美国牵头的联军不会吓倒我们，也不可能摧毁我们的信念，因为我们会是这一切的胜利者。相反，美国人因为害怕，不敢发动地面战争和伊斯兰国面对面交锋。巴格达迪警告这些意图打击伊斯兰国的国家，他们将付出代价。巴格达迪还威胁袭击以色列，我们从未忘记你，每一天我们都更逼近你。这段录音的真实性仍在验证中，但它发布于伊斯兰国关联网站。该网站先前多次发布伊斯兰国的消息，如果确认为巴格达迪录音，这将是他今年5月以来的首次现身。眼下伊斯兰国正遭受多国打击，战事失利，势头似乎大不如前。伊拉克政府军已经重新控制被伊斯兰国侵占已久的拉马迪政府大楼，这一重要胜利意味着伊斯兰国将从重点城市被击退。不过全球依旧笼罩在恐怖阴霾下，奥地利首都维也纳警方26号说，收到友方情报机构警告，欧洲多国首都可能在新年前遭遇恐怖袭击，欧洲各国已经加强安保措施，严防袭击发生。为应对恐怖主义危险，俄罗斯在反恐方面已加大力度。据新华网报道，普京26号签署命令，在5个沿海城市设立反恐行动指挥部，以应对恐怖主义威胁。2015年以来，俄罗斯加大了反恐投入和力度。9月，俄罗斯、伊朗、伊拉克和叙利亚在伊拉克首都巴格达设立联合信息中心，以协调打击极端组织伊斯兰国。9月以来，
俄罗斯对叙利亚境内恐怖分子目标展开超过4200架次军机空袭，重创伊斯兰国。此前更有消息称，俄罗斯正与塔利班就对抗极端组织伊斯兰国一事交换信息。不过，据环球网援引法新社27号报道，阿富汗塔利班26号在其英文官网上发文，否认与俄罗斯交换有关伊斯兰国的情报，并称不在意伊斯兰国在阿富汗的影响力。就此话题，我们来请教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张斌以及台北演播室的嘉宾张亚中先生。首先请教张斌，国际反恐形势依旧是紧张的，极端组织伊斯兰国首领也放狠话了，威胁要进攻美国和以色列。那目前呢，欧洲各国也都受到了恐怖威胁，目前欧美国家都在严阵以待。那您认为恐怖组织这一次到底是虚张声势，还是真的大有阴谋呢？恐怖组织啊，最大的特点就是它的虚张声势，或者说实有阴谋，你自己无法判断。它每一次的这样的一种恐怖宣誓，那你都得当成一个实事来办，也就是说你都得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因为恐怖分子本身采取一种措施就是无孔不入的，就是在你这个防线最弱的时候来进行相应的袭击。如今这个反恐形势啊，特别是在打击这个伊斯兰国的方面，大家可以看到美国方面、俄罗斯方面，包括中东各国都采取了一个严密的这样的防守的态势，同时呢进行一个严厉的打击，对他在这个相应地区，不管是叙利亚还是伊拉克，确实造成了致命的打击，高官被炸死，相应地区呢被驱离，然后呢重要的城市也被相应的这个政府军呢所一步一步的在收复。那这种情况下，恐怖分子的特点可能就被激发出来，进行这种相应的袭击。那么袭击的国家、地区、时间节点，往往就是西方国家，包括相应的一些像我们刚刚过去的圣诞节等等这样的一个西方人比较认同的一个重要的节庆日，这其实能产生最大的一个社会影响。所以呢，对于各国来讲，现在绝不是一个可以松一口气的时候，依然要严防死守。好的，谢谢两位嘉宾的观察和点评。接下来是广告时间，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回来我们关注国际反恐形势依然紧张，俄罗斯今年加大了反恐力度，又下令在沿海地区设立反恐行动指挥部，俄罗斯主动出击策略能否奏效？那塔利班否认与俄罗斯讨论合作打击伊斯兰国，那双方为什么会各说各话？广告回来继续请教两位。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柯竹。今年俄罗斯也加大了反恐力度，普京认为恐怖主义在叙利亚和阿富汗等地蔓延，最终将会威胁俄罗斯本土，与其疲于应付，还不如主动出击。那就此话题，我们继续来请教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张斌以及台北演播室的嘉宾张亚中先生。那从普京的这番话来看，张先生，您觉得就目前来看，普京的策略能够奏效吗？我们知道普京他其实在2015年他在外交上其实受到非常大的挑战哈，那正好这是伊斯兰国的整个一个崛起，也给了普京一个在外交上一个大反击的一个机会，所以说他利用这个所谓要去打击伊斯兰国，而在这个过程中的时候，他就充分的站在西方这一边，而要求西方包括法国包括英国甚至要求美国大家共同来打击这个所谓的恐怖组织，也产生了一些震慑性的效果。所以我们看最近的报道来讲的伊斯兰国他们的领土是有一些缩小的一个迹象，我觉得普丁他是在这一种的这个国际大战略的情况之下，这个轰炸这个伊斯兰国对他来讲其实有一石数鸟的功能，所以我们可以预习到来讲的话，普丁会继续利用这个伊斯兰的恐怖主义来加强他在全球的这个所谓的战略的结盟，而能够摆脱掉被西方所杯葛的这么一个不好的一个情势。俄罗斯积极在海外展开反恐合作，那普京的阿富汗问题特使卡布洛夫此前就发表声明说，俄罗斯正在与塔利班就对抗伊斯兰国一事交换信息，一时间全球哗然。但是这个消息随后就遭到了塔利班的否认呢，那塔利班还说伊斯兰国组织在该国根本就没有影响力。张斌怎么看待这个戏剧性的转变呢？俄罗斯呢，以前跟塔利班呢，应该说特别是跟阿富汗这个积怨很深呢。当年在阿富汗，俄罗斯也包括在前苏联是损兵折将，这种啊相应的这个矛盾交织在一起，再加上现在地缘政治的原因，俄罗斯的表态啊其实啊非常的谨慎。但是这次我们看到一个戏剧化的变化，俄罗斯竟然跟塔利班合作，那么目的何在呢？
我个人认为啊，无外乎这么几个原因。一个就是本身从俄罗斯的地缘政治来讲，阿富汗这个地区是非常关键的战略要地，特别是在现在俄罗斯正在加紧打击伊斯兰国的过程中，谁最了解伊斯兰国呀？当然是塔利班最了解伊斯兰国，他的军力部署、人员的动态等等，所处的地域，那对于俄罗斯来讲，在目前的就是眼前的战术上是有合作的必要的。再加上啊，塔利班虽然也采取一些极端的行动，但是大家知道塔利班跟这个伊斯兰国最大的区别在哪儿呢？塔利班只谋求阿富汗国内的政治上的执政，而不向外输出恐怖主义。俄罗斯跟他来合作，某种意义上讲并不会造成相应的俄罗斯方面的一些损失，所以这种情况下俄罗斯当然想加强合作。但是这种情况或者这种战略意图啊，我都看出来了，塔利班肯定也看出来了。所以你看塔利班的表态明显啊，我暂时我没跟你合作，我自己完全能够应付阿富汗之内的这个 ISIS 的一些相对的势力。这其实啊体现了一种政治上的博弈和利益上的博弈，看似是举世皆惊，其实细分析下来，这恰恰是俄罗斯未来的一个在地缘政治方面扩大话语权的一个深刻的思考。好的，谢谢两位。28号日韩外长会谈就慰安妇问题的最终解决方案达成一致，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就慰安妇问题向韩国深刻道歉和对历史深表懊悔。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关注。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接下来我们进入热点快评环节，来关注一组其他方面的消息。据环球网援引菲律宾媒体报道，菲律宾政府官员27号称，47名菲律宾青少年登上中叶岛是对中国南海主权诉求的象征性反对。组织此次登岛行动的是一个自称所谓卡拉岩群岛是我们的组织。菲律宾的媒体称，与之前的反对态度不同，菲律宾总统阿基诺三世的发言人科罗马27号却表示，总统本人对该组织的意图表示理解。他说，我们认可这些年轻人登岛所表现出来的爱国主义情怀，但是强调应该通过其他方式表达自己对菲律宾政府立场的支持，并对他们在行程中的安全表达担忧。虽然菲律宾军方一直对这项活动持反对态度，但是菲律宾总统对这种行为采取默许的态度，只会加剧南海争端。引起争端的还有慰安妇问题。据中新网报道，就原日军慰安妇问题，日本外相岸田文雄28号下午在首尔与韩国外交部长官尹炳世举行会谈，双方就慰安妇问题的最终解决方案达成一致。会谈结束后，尹炳世和岸田文雄共同会见记者。根据日本媒体透露的消息，双方同意由韩国政府设立原日军慰安妇支援财团，并由日本政府出资10亿日元作为对慰安妇赔偿事业的资金。日本外相岸田文雄表示，日本政府对慰安妇问题负有责任。那同时，韩国政府称将会努力与韩民间团体进行沟通，撤除日本驻首尔大使馆门前的慰安妇雕像。据日本媒体报道，日本首相安倍晋三28号在与韩国总统朴槿惠的电话会谈中表示，一想到前慰安妇们难以用笔墨和语言表达的痛苦，我就十分心痛。作为日本国的首相，对此表示由衷道歉和反省。有关于慰安妇以及历史问题，之前日本政府的态度一直是让邻国无法接受的。围绕慰安妇问题，日本的立场是，问题已经根据1965年日韩请求权协定得到解决，而韩方则主张该问题不属于协定适用对象，要求日方明确国家的法律责任并进行赔偿。如今双方能够针对这一问题达成妥协，这是好事。我们也希望这次安倍的道歉和反省是有诚意的。下面这条消息同样是和韩国有关。环球网援引俄罗斯卫星网27号报道，由于朝鲜半岛局势紧张，韩国已经成为全球第一大武器购买国，伊拉克紧随其后。美国纽约时报的报道称，2014年韩国从美国进口78亿美元的武器，伊拉克则以73亿美元的武器开支名列全球第二大武器进口国，巴西则是以购买65亿美元军火位居世界第三。韩国首尔经济27号的报道调侃称，2014年韩国终于压倒美国成为世界第一，那就是武器进口量。从美国的发迹史来看，
发战争财是他们的重要手段。那这次美国又利用朝鲜半岛的局势，让首尔成为美国武器的主要买家。不过从前苏联的历史经验告诉我们，一味的军备竞赛最终只会拖累经济的发展，而如今的朝韩局势虽然有时紧张，却也有缓和的时候。当然最好的解决办法不是用军事手段解决，而是要回到谈判桌上，用和平的方式来处理朝韩局势。媒体当地时间12月27号报道，北约将向土耳其派遣西塞警报和控制系统侦察机，以增强土耳其在土叙边境的防空能力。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我们来继续关注新闻。据德国媒体当地时间12月27号报道，北约将向土耳其派遣机载警报和控制系统侦察机，以增强土耳其在土叙边境的防空能力。德国国防部发言人当天通过电话证实了这一报道，称北约将向土耳其派遣机载警报和控制系统侦察机，但是具体的部署时间仍未对外公布。北约联盟也于本月18号同意向土耳其派遣飞机和战舰，以加强土耳其防空能力，但是当时尚未决定将派遣何种飞机和战舰。北约外交官和军事专家指出，北约之举只是预防性措施，旨在防止俄土争端恶化。此外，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于伊斯坦布尔当地时间12月27号重申，不会从伊拉克北部撤出增派的军队。埃尔多安表示，派往伊拉克北部地区的土耳其军队旨在为执行训练任务的本国军队提供保护，因而将继续驻留。他还重申，增派的土军并非作战部队，土方决意继续执行在伊拉克北部的训练任务。波兰媒体当地时间12月27号报道，捷克总统泽曼近日把涌入欧洲的难民潮称为有组织的入侵。捷克总统泽曼日前在向捷克民众发表圣诞讲话时，把涌入欧洲的难民潮称为有组织的入侵，称这并不是难民自发性的行动。泽曼强调，对老弱病残难民和儿童表示同情是可以的，但年轻男子应该留在自己的国家，拿起武器与伊斯兰极端组织作战。泽曼还说，绝大多数非法移民都是身体健康、没有成家的年轻男子，他们逃离自己的国家，只会加强伊斯兰国极端组织。今天的节目到这就结束了，从今天开始，台海资讯带节目重装出发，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中午12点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22点播出的《海峡新干线》。更多资讯，您还可以关注《海峡新干线》官方微博和东南卫视官方微信。我是艾科竹，在福州祝您顺心如意，明天同一时间再会。